欢迎回来。休渔是为了让海洋中的鱼类有充足的繁殖和生长时间。从今天开始，南海进入伏季休渔期，休渔时间从中午12点开始，至8月16号中午12点结束，为期3个半月。据了解，本次休渔海域为北纬26度30分至北纬12度的东海和南海海域，含北部湾。休渔时间为5月1日12时至8月16日12时。休渔范围为除钓具外的所有作业类型捕捞渔船，为捕捞渔船配套服务的捕捞辅助船以及定制作业类型。临近中午12点，在三联社区三联渔港的岸边停泊着大大小小近40艘渔船，不少渔民已经将渔船打扫干净，正在修补渔网，维护渔船设备，准备开启休整模式。当地渔民吴福生打鱼已有40年的时间了，每年接到休渔通知后，他和其他村民就开始返航。理解，很能及时。就是说，你一起抓下去，就是没有鱼，你浮一时机，那个鱼是不是产卵的嘛？所以就你要抓那母的抓了，那小的都没有了，就这样，所以肯定会少了很多。休渔是为了更好的保障广大渔民的长远利益，促进海洋渔业的可持续发展。记者了解到，本次休渔期，全省约有1.7万艘渔船进港休渔。海口市的休渔渔船共有1782艘，而在休渔期间，相关部门还会对渔民进行安全培训和技能培训，并做好休渔期间的安全工作。一是呢，对休渔渔船进行登记造册，确保所有渔船停泊休渔；二是派专人常驻荣山寮、镇海、海淀西二中段、三联社区沙上港、东营、北港等7个常驻重点休渔港口，每天进行巡查；三是加强港内日常安全监督，杜绝港内安全事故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渔业法》第38条，违反关于禁渔区、禁渔期的规定进行捕捞的，没收渔获物和违法所得，处5万元以下罚款；情节严重的，没收渔具，吊销捕捞许可证；情节特别严重的，可以没收渔船；构成犯罪的，依法追究刑事责任。在休渔期间，渔政、综合行政执法局、海警、海岸警察、市场监管局等部门将协调联动，齐抓共管，坚持执行最严格的浮休制度和最严格的浮休管理，确保伏季休渔制度顺利实施。另外，广大群众可以一起参与监督，如果发现有渔船违规出海的，应及时留下现场证据并进行举报，共同维护海洋渔业资源的可持续发展。如果我们一旦发现这个渔船呢违反了伏季休渔的规定，是吧？比如说擅自离开渔港啊，或者擅自非法捕捞作业啊，特别是涉及到刑事责任的，那么我们将会在查第一时间查实之后，移交海警部门处理，然后呢，严格依照法律的规定追究相应的刑事责任。直播海南记者报道。